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来为各位介绍两寸不锈钢内牙直接头。啊，那这个是不锈钢的材质做的哈，那里面有车螺牙，啊，那它的口径就是2英寸，啊，那由于在2英寸的这个设备上哈，配管上。我们在国内一般大概都只能买到这种滑接头哈。那万一你跟这个弓的一个牙口要衔接的时候哈，你就必须用到这个内牙直接头哈。啊，就像这样子哈，我们的衔接。啊，因为两边都是弓牙的时候，就要这样使用。好，谢谢各位观赏，再见。